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再看看下面这一句。若一切佛现其前，则了神通深妙用。了是明了啊，清凉大师注解里面讲的，解了诸佛深密之法啊。这是明了的意思，对十方三世的诸佛如来深密之法了，你都明白了，你都能够懂得了。那么诸佛深密之法是什么？我们如何能够理解？其实诸佛深密之法了，不出乎大方广佛华严经。这一部大方广佛华严经呢，就是十方三世一切如来深密之法，真的是深啊！为什么呢？每一个字，每一句，义理深广无限的啊！随着我们自己的境界，我们能看多少？程度深的人看得深，程度浅的人看得浅。啊，没有程度的人看不懂，很多会念，念得很好，什么意思不知道，啊，不懂，啊，就跟念咒一样。我们确实明了，这自古以来很多不认识字，会念经啊，经念的是一个字的没错，他真的没有念过书，没有不识字，所以大法了。没有浅深，浅深在人啊！人要是心浮气躁啊，那就看得很浅，甚至完全看不出这个里面的意思啊！心清净呢，就能看出来。为什么？我们在前面讲了很多啊，佛所说的这一切法了，都是自信流露出来的。你为什么会懂呢？因为你的佛性跟诸佛的佛性啊，是一不是二。那怎么会不懂呢？啊，只要心跟佛的心一样，就全都通了。这个例子，我们前面讲慧能大师的例子，诸位应该清楚啊。我们真的看清楚、看明白，一点怀疑都没有。
为什么呢？慧能大师的心是佛心。佛心是什么呢？佛心没有念头。古大德常常告诉我们呢，佛的心就是禅，佛的行就是戒律，佛的言就是经教。啊，所以他的言就是在讲经啊。无论在什么地方，只要开口说话，你把它记录下来，真的是经教。啊，非常好的教诲。啊，那么最重要的呢，是佛心。啊，佛心是禅。什么叫禅呢？《金刚经》上说的两句：不取于相，如如不动。啊，六祖慧能大师一生教人，就是这一个原理原则。外不着相啊，叫做禅；内不动心呢、啊，叫做定。禅定的意思，真心呐、啊，佛心呐、啊，真的是相同啊！啊，相，境界相。阿赖耶的相分，啊，见呢？阿赖耶的见分，用阿赖耶的见分见阿赖耶的相分，这个不能解决问题。为什么阿赖耶的见分呢？是妄心。阿赖耶的境界相是妄相，妄没有办法破妄。那那用什么呢？要用阿赖耶的正自证分。阿赖耶的正自证佛是什么呢？是佛性。啊，就是自性里面本有的般若智慧呀、啊。啊，佛在这个经后面跟我们讲啊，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。啊，那个如来就是本性啊，如来的智慧就是本性里面本有的般若智慧啊，这个我通常我们也称之作佛性啊。你用这个来观境界相，那就是佛知佛见啊。啊，那是佛性啊！啊，诸位要晓得，阿赖耶的见分呢，不是佛性，是凡夫性、凡性。因为他已经染污了，啊，他已经有起心动念、分别执着了。啊，你看那个摩那什，啊，四大烦恼常相随呀，与生俱来的烦恼啊，一迷他就有啊，有我见。你看，有我见，这就有分别。
起心动念就有分别，立刻就有执着啊，执着有我啊，谁是我呢？执着阿赖耶识是我。阿赖耶的弥了之后的现象，我们一般讲性质啊，是个什么性质呢？它有我见，它有我爱，它有我痴，它有我慢。你们想想看，这四大烦恼，头一个是执着于我，这个不是身，没有执着身啊，就是我们一般人讲灵魂，佛法里面讲神识。神识从哪来？从执着来的。神识就是莫那识这个东西，绝对不随我们这个身体的生灭，身体生灭与它不相干啊，所以你要晓得，现在外国人懂得，外国人是人不死啊，啊，没有一个人是真的死了，啊，他不过是换一个身体而已，啊，莫那时就投胎吗？又换个身体吗？啊，他没死，他换身体去了。啊，有人到人间来换个身体，他又到人道来投胎了，有人到天上去了，有人到畜生恶鬼地狱去了。啊，换身体不是自己能做得了主的，啊，自己做不了主。啊，什么人做主呢？也不是佛做主，也不是上帝做主，也不是阎罗王做主。业力做主啊，这佛说的好啊，你自己所造的业，那个业哪一个业的力量最强，它就先起作用啊。善业强呢，三善道受生；恶业强呢，三恶道受生。业力牵着你去投胎啊，啊，所以这个业有两种啊，一种叫引业，一种叫满业，啊，引导你到哪一道，啊，去再去找个身体，这个力量叫引业，啊，引导你去的。那么你得到身体之后，你的一生。啊，或者享福，或者是受罪，啊，一生的状况，那叫满业。啊，这个满业呢，确确实实，就是我们一般讲的因果报应。啊，你一生行善积德，那你的满业就非常好。啊，你来生享福啊。有福报啊，啊，一生心行不善呢，那你纵然是得人生呢，你来生很贫贱，生活很苦啊。为什么？你没有修善业啊。而善业的时候与自己啊，在佛法里面讲得很清楚，与布施有关系啊。这一生喜欢食材，来生得大福啊，满意得大福啊。这一生喜欢施布施法，法布施，来生聪明智慧。这一生喜欢无畏布施，来生健康长寿啊。这是属于满意，这个道理要懂啊。那么在儒家讲五常，
佛家讲五戒，啊，能持戒，持戒是引你到哪一道去受身，啊，这是引业，啊，这是两种业力。所以知道这个事实真相的人，后悔怕死？不会了，知道没有？啊，知道这个真相的人，要晓得什么？要晓得积功累德，断恶修善，他才能把自己灵性不断向上提升。决定不能搞贪嗔痴慢。啊，所以你不能随顺烦恼啊。烦恼习气很重啊，啊，你要知道，头这个四大烦恼，第一个我见就是执着于我身，啊，执着于功夫，然后那三个呢？那三个就是贪嗔痴。你们想想，我爱就是贪嘛，我吃就是愚痴嘛，我慢呢就是嗔嘛，所以贪嗔痴。佛家称为根本烦恼，啊，称之为三毒烦恼，所有众生都有，啊，六道里头没有一个没有，啊，但是它有后波不同，有人很严重，有人比较。淡一点，轻一点，啊，那这个是与修学功夫有关系，啊，凡是贪嗔痴淡的人，肯定过去世都是修行人。如果不是修行人，就不可能。啊，那么也有过去修行修得很不错。这一生得大富大贵了，啊，他把过去修行忘掉了，贪图眼前的名闻利养、五欲六尘，啊，产生严重的这个贪着，那他又要堕落了，啊，这一生富享尽了，肯定又回到三途去了。这个佛法里面叫三世愿，啊，第一世修福，第二世享福，第三世堕落，啊，福享完了嘛，堕落，啊，佛实在讲很慈悲呀，啊，把这个宇宙人生的真相啊，都给我们说穿了。我们要能体会，要相信，不可以疑惑，啊，要认真的提升自己，啊，知道眼前一切所有都是梦幻泡影，连身体都不是自己的，何况身外之物。你越看得淡，你的心啊越平静，啊，心越平静呢，就越有智慧。有智慧呀，你看问题才看得清楚，你才有能力解决问题，啊，有能力在这个复杂的这个社会里面呢，知道自己怎样生活。啊，怎样应付，怎样提升自己，啊，总的一句话说，有力量的多行布施啊，你决定有好处啊，而且怎么样呢，这个布施啊越施越多，所以你要有高度智慧啊，为什么呢？到多的时候，往往人就又迷了。
啊，你在没有钱的时候布施还很容易，钱越多的时候反而起了贪心啊，不肯布施了啊，这个就是迷啊。五欲六尘境界现前的时候啊，他就迷了，那个痴就增长了。莫那时里的这我痴啊，力量增长了，这个很麻烦啊，肯定堕落啊。所以佛教给我们舍得，这好啊。你布施，你一定有果报嘛？才不是得财嘛？哎，得财，把那个得财舍掉，啊，舍，把你得到的东西再舍掉，舍掉又会得，啊，得了再舍。总而言之的时候，我得少少舍，得多多舍，啊，全部要舍干净，不要去留。对，一等一的聪明人。真正觉悟人呐、啊，啊，财如是，法也如是，啊，那么你这样的施财，你自己要用的时候怎么要用？肯定有，绝不会缺乏，啊，法也如是，啊，法要舍，哎，舍的时候我要用怎么办呢？哎，要用自然就来了，真的是。有求必应，那个求什么？心里在这动个念头，啊，他就得到。啊，这个是我自己这一生的经验呐、啊。我在没出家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真的是非常非常不容易。我请到一套大藏经啊，啊，日本的大乘藏啊，非常艰苦啊，啊，得到一部大藏经啊。李老师在台中建一个慈光图书馆，我去一看呢，里面的书不多啊，哪里像图书馆？只有一套平写藏啊，可以说一部大部头的书都没有啊。那么我那个时候还收集了几个大部头啊，我那个时候有一套十三经注疏，有一套二十五思，啊，一套大藏经我通通都捐送给图书馆了啊，慈光图书馆啊，老师很高兴啊啊。我还有一个老师，抗战期间我在贵州念书啊，周邦道先生那时候是我们的校长，他也在台湾也可以学佛了，跟到李老师啊，所以我们就常常见面了。他看到我把你大藏经也布施掉了，他跟我说你别的书可以送给图书馆了，大藏经你要留着啊，你将来有用处啊。我当时真的说了一句很不应该说的话，到底是年轻啊，没有修养啊。我回老师一句话，我说我想要的时候啊一定就会来啊，这个话是真话，一点不假啊。我周老师听了之后就愣住了，点点头不再说话了，真的
到以后的时候你看跟李老师学了念经啊，需要参考资料，真的想什么东西啊他就会来啊。我把我想要的这些典籍啊写信给智开法师，香港这边智开法师，他跟我同年啊，他在此地经营一个香港佛经流通处，那时候我没见过面啊，我们有书信往来，他对我很信任啊，他就给我找，找到就给我寄去啊，什么时候有钱什么时候付给他啊，因为我没钱了啊，所以他的书要先给我，我有钱的时候一定给他啊，所以在台中盛年呢，智开法师帮我很大的忙啊，几乎我心里所想的他都能替我找到啊，只是时间长短啊，最长的这个时间呢是半年啊，我想要一套中观论的注解啊，他找了半年找到一部啊，中观论两册，这个注解十二册啊，通通是现状书啊，啊我很感激他了，这就是应了张家大师的教诲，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啊，你肯布施，你需要的时候哪里会缺少呢啊，诸佛菩萨护法神都照顾你 啊如果你吝啬不肯布施，只知道自利呀，不知道利人，跟佛菩萨跟护法神这个缘就断掉了，他不来护持你了啊，那你所得到的都是你命里头有这个福报啊，你命里没有的你得不到啊。那么我是很清楚啊，年轻的时候这个算命看相的告诉我，我命里是财库空空啊，什么都没有啊啊，只有一点点聪明智慧啊，没有福报，没有寿命，就短命啊啊，我很相信啊，我也不求，为什么呢？命里注定的，到哪求了？求不到啊！啊，学佛之后，我也不求福报，也不求聪明智慧，也不求健康长寿。啊，只求啊，寿命到能往生就好了。所以，张家大师叫我放下了，我真敢了，我真听话了。啊，没想到以后真的是越放越多，越施越多啊，才真正懂得舍得这两个字的味道啊，你所得到的一定要舍啊，不能不舍那么这是讲的神通神迷啊，必须把佛心佛眼佛行完全融汇在自己
日常生活当中，那就有受用了。啊，在日常工作当中，啊，那么我们的工作讲经教学，啊，在讲经教学真用上了，在处事待人接物，啊，那你要守住一个最高的原则，就是佛事门中不舍一人。你要常常有心帮助别人，这个人愿意接受多帮助他，不愿意接受少帮助他，完全拒绝接受也帮助他了。为什么呢？看到这个形象就是帮助他了。啊，听到一声佛号，一粒耳根永为道种。啊，看到我们这个形象，啊，一粒眼根永为道种，他跟佛就有缘了。就是拒绝的人也种善根，真的是不舍一人呐！啊，如果他见到我们，不讨厌，还给你点点头，那我们就跟他谈谈话，啊。谈话是决定是接引众生，把佛法介绍给他了。啊，送他几本书，送他几片光碟。啊，他看了欢喜，他就会来找。啊，会再要。啊，总是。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啊！不能接受的，尝试起，一定要做出好样子给他看。这个好样子，就是佛心、佛言、佛行。记住，这个就是戒定慧。佛心是定，佛言是教，就是经，佛身呢就是戒律，戒律我们做到弟子规，做到十善业，做到五戒就很好了，断一切恶，修一切善。如果我们自己不知道自己做的是对还是错，五种仪规里头有一篇《好人歌》啊，我已经请梵师把它打字打出来了，我们在这里去复印个200张。明天放在这里供养大众，你拿这一篇，这篇是标准，你就看看，常常看，天天看看，对照对照，我是好人还是不好人，把那个不好的尽量努力把它改正，让自己在这一生当中成为一个好人，修行要从这里入门，从这个地方下手，你能从你照这个来改过呢，那么弟子规你肯定没有问题，你会100%的落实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希望做个好人，弟子规落实了，那么这个感应篇跟十善道没有问题。
那你要是一看这小事一桩，很容易做到啊。那么儒释道这三个根呢，你就咋问了。这三个根扎稳了之，扎稳了之后啊，肯定你不都生活到了。你说你多么快乐？啊，纵然不能往生的，你决定是人天两道，绝不得三途。这个要重视，比什么都重要啊！啊，所以要把戒定慧落实在生活当中，啊，一定要变成自己的生活，啊，就得受用，啊，那就是《论语》里面所说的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”。啊，我们所学的东西，习。就是落实啊，落实在生活，我们讲实习嘛啊，通通都用上了，这快乐啊，这法喜充满了啊。大乘教里面常讲的常生欢喜心呢，法喜充满，你要不能落实，你得不到法喜啊。所以我们干的是要学佛，学佛要学做佛你才有人生最高的享受啊。这种享受不是世间的功名富贵啊，啊，真正是最高的享受啊。像我们这个是在前不久之前我们在英国访问啊，我在伦敦大学剑桥大学，他们安排了一个小时的讲演，也就上一堂课啊。我面对这些汉学系的研究生啊，他们都是这个博士班的跟这个硕士班啊，还有他们的教授啊，他们写的论文的题目告诉我，我听得很欢喜啊。我在讲演当中提到啊，啊，大家研究的不错啊，能看中国的文言文啊。那么将来论文拿出来之后，你拿到了硕士学位，拿到博士学位，可是怎么样？你们还是生活在烦恼痛苦的世界。对呀，连教授都点头啊。我说孔夫子讲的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乐乎”，那个乐你得不到啊。什么原因呢？没去落实。做不到啊！啊，研究佛教的经典，拿这个经典做论文的题目，啊，可以拿到佛学博士，啊，佛学的硕士，得不到法喜啊！啊，法喜充满，常生欢喜心，得不到啊！还是生活在烦恼苦恼的世界，是什么原因呢？没有戒定慧啊。
那他们研究一部经，研究《法华经》，这是碰到的。啊，《法华经》是释迦牟尼佛什么时候讲的？啊，在什么时候翻译到中国的？啊，哪些人翻译的？以后这个历代的沉船，他研究历史。啊，每一代这些，出家在家的大德的著书，啊，内容是哪几点？就写这么一样。啊，这是他们的硕士、博士论文呐。不得受用啊，这就是佛学。所以我这次特别把佛学学佛讲清楚，儒学学儒，道学学道，这搞清楚啊。你是学儒学孔子，学道学老子，学庄子，学佛就学释迦牟尼佛，真有受用啊！啊，如果你颠倒了，我搞佛学，我搞儒学，我搞道学，把它当作一门学问来研究研究而已。啊，写成论文发表，跟一些专家学者在一块研究讨论。自己没有做到啊，那个乐趣就得不到了啊，法喜得不到啊，不得受用啊。所以我劝啊这些汉学家啊，不但你们要研究这个东西，最好呢还要认真落实啊，认真落实啊，那你们这一生的时候，这个生活，这精神生活是非常非常的丰富啊！你才真正得到学习的乐趣啊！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啊，夫子所说，这《论语》里面讲的。无常，终日不食，终夜不寐。这意思说，我曾经啊，有一天不吃饭，一夜不睡觉，我在想，当然想很多问题啊，意思啊，最后一句话，不如无疑。啊，我想来想去，都没有什么好处。最后的结论，不如学也。所以这些真正有智慧的人一生都在学习啊，学里面才有真正的乐趣啊。这是夫子描绘他自己一生的受用啊，天天在学啊，一天都不放松啊。啊，那么天天在学，天天在提升。啊，他对于自己的提升的境界，也略略的给我们叙述了一下。他说三十而立。啊，三十岁的时候，他的方向目标正确了。这个立是这个意思。啊，一生。所求的这个目标方向正确，四十而不惑啊，到四十岁的时候不惑，就不会受外面境界的影响了啊。换一句话说，在境界上自己能做得了主，不受影响，
务实而知天命，啊，这个知天命的，对于大自然的造化，啊，自己一生的命运有所体会了，能够到这个样子，你的一生无论处境，顺境是逆境，可以做到什么呢？不怨天，不尤人。啊，能够在任何环境里面都保持着心平气和。50岁呀，不容易呀。啊，60而耳顺呢。这个耳顺，我们前面经文讲过，顺逆皆顺。这个是智慧现前，不是智慧现前做不到啊！啊，顺境顺呢，逆境也顺，善人顺，恶人也顺，没有一样不顺。啊，这就是我们常讲的，内心深处啊，跟一切人事物对立。这个念头没有了，跟一切人事物没有对立，它就顺了，有对立就不顺了。啊，你看一般人对善他顺了，逆他就不顺了。啊，对好人顺，对恶人他就不原谅啊。啊，你要晓得顺逆皆顺呢，那叫什么？知道啊，人心本善，这你起作用了。啊，人之初性本善，他的不善是习性，没有好，没有人教他，啊，被环境污染了。所谓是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道理在此地啊，所以他能够原谅。二原谅什么？连原谅这个念头都没有，真的随顺。那，换一句话说，没有一个人不是好人啊。我们佛门讲的，日日是好日，时时是好时啊，人人是好人呢，事事是好事，叫耳顺。60岁，70岁呢？随心所欲不逾矩。啊，到70岁，一切可以称心如意，但是通通合乎规矩。啊，那是什么呢？不是在佛法讲的是性德自然的流露。这是夫子讲啊，他一生呢，这个学习境界不断提升的层次啊，我看了，我很有体会呀，啊，为什么我这个学佛这个55年呢？哎，确实是跟他这个样子差不多啊！啊，天天在学，天天在读啊，不断的提升呢，这个里头都快乐。啊，有同学来给我讲这个世间有什么灾难，我说没事，天下太平。啊，如何化解灾难呢？要在自己内心里面把对立化解，灾难就没有了。他说万一这什么第三次世界大战，
那个核子弹在空中爆炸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我说像看焰火一样啊。没有一丝毫恐怖。啊，为什么呢？那个毁灭，生毁灭。灵性不灭，而外国人灵魂不灭，那身是假的，又不是真的，这跟那毁灭有什么关系呢？啊，灵性不灭，所以佛门常讲啊，万般降不去，唯有业随身。啊，降不去的，所有一切物质你都带不去。啊，应该把它放下嘛，有什么好挂念的？啊，所以绝不放在心上。啊，业随身，那我们就知道了。我们今天修善业、净业，我们决定不造恶业，决定不做染业。啊，我们想。纯净纯善啊，向这个方向，向这个目标去迈进啊，灾难与我有什么关系？没关系啊，那他来了，我马上就提升了。你说多快乐啊！啊，这就是《般若心经》里面所说的啊，观自在菩萨行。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啊，那个苦厄就是灾难。啊，对，造作罪业的人有，对不造罪业的人。这不就是佛菩萨常说的境随心转，心转境界，那么这就是神通神秘的作用。啊，这个秘不是秘密啊，神秘，道理太深了，一般人看不到啊。佛法里面没有秘密啊，秘密不是好事情啊，不可告人言的，佛法里的光明磊落啊，没有秘密，神秘，道理太深了。一般人看不懂，为什么看不懂呢？一般人心浮气躁，这个深密的境界要清净心啊，心越清净，我们通常讲禅定功夫定功越深，你就看得越透，也看得越广啊。那么定功这个功夫啊是没有止境的，所以境界的深密啊也没有止境啊。所以你看看前面我们讲的八地菩萨，才看到阿赖耶识的这个动态啊，我们凡人没办法了。他那个动态的时候，真就是亿万分之一秒，我们怎么能看得出来？啊，我们这一般人，连这个看电影，一秒钟，那个动态的时候，24次，我们就已经被迷惑了。啊，这个一秒钟是亿万分之一秒，我们一点办法都没有。
所以那是很清净的心，清净到极处，亿万分之一秒的那个动态他都能感觉到。这是佛说八地菩萨所以九地再往上提升，这才是法师位啊。这就说明啊，当法师要修清净心的心清净到一定的程度，你对于一切法自自然然通达明了，你才能演，你才能说演是什么？完全表现在自己生活当中处事待人接物为什么那样的安详，为什么那样的和睦，那么样的慈悲让人接触到就受感动，那就是神通神秘的作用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只讲了一首偈，这个下面这一首呢，我们明天再学习。